谢谢啊，大家晚上好啊，谢谢我们的 Leader Krista，让我在这里有机会和大家分享有关这个赖飞的贴片如何帮助我身上的一些的小毛病啊，可能对你们讲是小毛病，但是对我来讲是大毛病啊，很受影响，很不舒服哈。OK，首先呢，我是想分享是关于皮肤啦，我用的产品是超过半年。但是有一天啊，我都没有发觉到。有一天，当我在早上要上班的时候，我就洗澡咯，我就把那个香皂涂在我的皮肤上，我的手啊，我就觉得，诶，我记得我晚上没有涂那个 lotion 的习惯，对吗？当然，我的两个手的皮肤特别滑的哦。有时候，哎，做什么这样子的？哎，我就想到我们那个神奇的 patch 吧，因为我心想应该是那个它的功用，因为我从来没有觉得，哎，这样滑的那个，好像你刚刚假如说你晚上你涂 lotion 的时候，你第二天啊，你一定有滑滑的，有一个感觉的，所以我就心想，哎，肯定是这个 X 的 deny 了，OK。然后呢，讲了那个皮肤之外啊，我最重要的那个问题就是我的那个拇指外翻，我不懂你们晓不晓得什么叫做拇指外翻，这是我们的脚了。就是我发觉到女性特别是在女性很多的脚，你脱下鞋子啦，你会看到每个人的脚其实不一样的，它的形状是不一样啊。特别是我们做我们的那个骨头啊，我们做拇指外翻，它会凸出来的，有些是比较严重的，有些是比较轻微的。OK，那么呢，我就有注意到呢，为什么我的这问题很大？可能是他们讲是说了遗传的，是先天性的。啊、我应该是想到我的父亲了，以前我问过我母亲，我说我们的脚为什么会拇指外翻？他说父亲每次都是换鞋子的啊。那时候我才晓得，起初我不知道是什么叫拇指外翻，因为每次我穿鞋子，我买回来我穿了几次，我就觉得这什么不穿不到的，我就以为做什么我的脚，我没有发觉到。只等到好多年前的10多年前，我去找那个医生啊，我家 tree 是专门看我们的那个脚趾的，是一个 c h u r c member 介绍的。我去看他那个是非洲医生啊，他就帮我照镜子，他很详细。他说这个是你是 inherited 的，是遗传性的。他说没有关系，你就是用那个鞋子，你要做一个特定量身的那个，我们讲 insole 就是那个鞋垫啊，你要特定做了之后呢，你要把那个 insole 呢带去那个shopping complex。你也不是，你不可以乱买鞋子，你懂吗？他说你要的是呢，你专门要去卖那个有糖尿病的鞋子，你就去那边。所以我就带我的 info 跑去那边给那个人看，那个人说 OK OK，我懂你要什么鞋子。其实那些鞋子啊，唉，我不喜欢穿，因为不美呀、你有看过 Popeye Sailor Man 吗？他的太太穿的鞋子，卡顿的那个鞋子是圆头的，没有什么款式的。我一看，我心想，糟糕，你叫我穿那个鞋子啊？哎，我去上 office 的，你懂吗？我要穿 coat 的，你懂吗？你叫我穿那个鞋子，像什么样子呢？整体来讲，对吗？没有办法嘛，所以我说 OK，那我穿了，就是穿了好多年。那么穿了好多年，不懂是几时开始啊，我的脚底啊，无端的处，我不懂是死皮还是那个鸡眼呢？他们讲我搞不清楚的，我会超过5年了，我很痛，我讲痛啊，我的脚底只是右脚罢了，脚底呢前面啊那部分呢，它就会出一粒东西，我就以为是死皮咯，我就挖它，当然不可以嘛，我就不懂嘛。然后呢，有一天我去那个 pharmacy，我就问他说要不然你 try 这个，我忘记那个名字，它开起来那个瓶的液体来的，你开出来的时候它有那个臭味道的，所以我就涂了，涂了它就变干，我要等它几天之后它就干，那个皮我就挖出来了。然后呢，我就问我的 husband，他的表弟，他是保姆系，他说你不要用这个，这个是对皮肤不好，它会弄到你的皮肤的那个患处那个有问题那个部分呢，他敏感啊，他说不好，他会伤害到四周围的皮肤，他说你不好用，所以我就问他啦，我应该用什么类型的呢？他说你用那个，我有，哎，我给你们看那个是Carnation 牌的那个是 Foot Care Contacts，我就开始用那一个咯。因为我用是想用嘛，因为我痛我自己做医生，其实我不懂是不是鸡眼啊，我 assume 它是鸡眼，所以我就把它贴上去。你贴上去，它是一个圆圈，
它里面一个粒东西，你把它贴上在那个脚底，你会觉得有一个东西来顶住，你不舒服的。但是你要耐心哦，你等到3天4天过后，它自己脱下来的，我就看到我的那个脚底那粒东西红红的，还不可以把它脱下来。我要等到洗澡过后软软的，我就把它扒出来。哇，扒出来的时候，你感觉很舒服的，你会觉得诶，没有东西在顶住，因为那粒东西怎讲，好像有一粒小小石头啊，在你的脚底里面。你说你走路辛苦吗？本来我是没有逆偏的，就是因为这个问题弄到我的那个膝盖很大的问题，我很不舒服。所以呢，那粒东西可以跑出来之后呢，我整个人很轻松，我的脚特别轻松，哇，我就可以到处走，而且呢，我没有那粒东西，我的脚底可以踏在地上。通常呢，因为有那粒东西，我不能够把我的脚踏在地上。我去人家的家，我说那拖鞋穿，因为我不能够踏在它碰在地上，我很痛。所以呢，我就是这样弄啊。这几年就是买那个华姆信那个旧弄，它是这样的，它弄了之后2、3个星期它好了，然后呢，隔了3个星期它又再来那个问题。我心想怎么办呢？我不懂要讲穿鞋子的嘛，很难受。也是心讲，我说人家的脚拇指外翻，为什么他没有痛，我有痛？所以人家讲，哎呀，你的很 small matter 我的音受我做了2次，第一次一个马人做，第二个是华人做。他一直讲他的东西好，他说我这个东西呢，我的教授的很厉害的，而且我们去学校是帮人家做音收的，我就给他做了。做了之后呢，我就问他，我说我们的脚他有拍照的，我问他，我说你的教授有没有看过我这类型的脚呢？他就不出声，他说给 kick 手了，意思说他没有看过。我说我比你更有经验，我的问题比你长久，你的教授还不如我，我就和他讲。然后之后呢，我就是这样贴咯。然后呢，进来呢，我就想到用我们的 Live 对不对？我就用在 Live 啊。我是贴2个，我第一次是用 F 的点来掺那个 A1，我是双层 burger 我就贴。我是记得那时候是去 PD，我很高兴啊那几天，因为我之前我很怕，我说怎么办？我的脚痛，你去那里都不可以，等下又 exercise 又 activity，我怎么办？感恩哦，那几天我完全没有痛，我就是贴。回来的时候呢，它好像反反复复。那么今天我就 try，我说我上面分开来贴，诶，它又好哦。所以我是讲了，我们的贴片啊，它是很神奇的，就是看我们怎样去调，自己去调，你就懂怎样调了。OK，我的见证到这边。现在是讲我的丈夫，我快吗？讲到会很快吗？不快啊，OK 啊。然后我讲 OK 到 OK 我的 OK 丈啊，还有很长时间，对你到九对啊，点半，你可好，以慢慢讲。audio not clear，什么 audio not clear 呢？我是不是讲的很小声呢？有 Grace，他告诉我们说那个等一下，他说 audio not clear，你清楚吗？或者是我是听我开了很得到啦，小声，我是听得到，你我是用 听到吗？computer，我是听得到啦。哦哦我也是用 还是 computer，我也是用 Grace Grace，computer，OK，你自己的 就是说呢，audio 你这个嗯啊放哦，OK，我看我的 internet，他说我的 internet connection is unstable ，OK，没有关系啊。所以讲呢，嗯对我整体来讲呢，那个我的脚底那个弄到我很辛苦啊，我都不懂度过多少年多少月多少日子啊，现在有好转了，会继续用，它会改善，OK。那么接下来呢，我想和大家分享关于我先生的咳嗽的问题哈。啊，他呢，你知道了，男人咳嗽啊，你叫他看医生，他不会看的，因为他知道，他以为他这是 Iron Man，Iron Man，你懂吗？然后呢，我记得多年前呢，他是每一年都有咳嗽的，他一咳就是咳3个月，我记得很多年前我忘记了。那么他咳的时候呢，他咳到他的情况令我感到很不舒服的，因为他咳嗽，你知道，男的他咳嗽好像整个肺都咳出来的那个声音，你听到很不舒服。然后呢，他那时候他有看家庭医生，你懂啦，家庭医生不外都是给我们那个咳嗽药是吧？cough mixture 或者是 flu medicine 或者是 antibiotic，这是这样报的。所以他就
就是这样啦，每一年一课3个月，所以就给他这样了，习惯了，叫他看specialist 他说不用这样浪费钱，既然有一 doctor 就是看 community doctor 就好了，就是了，OK。那么呢，他就是这样子哦，然后呢只等到几时啊？等到2020年，那时候我们不是开始有那个 MCO 对吗？那时候每个人都是中 COVID 对吗？那时候他就听说是在巴生有一个中医很出名的，他说，哎，我要去那边看，我说我跟你去了，我说我陪你去了，然后去到那边呢，他看第一次，就是不便宜，懂吗？他给他看，他给他吃那个中药然后呢，他吃了中药过后，我说 OK 吗？他说，哎，好哦，我说不便宜哦，当然好了，是不是？他就吃到吃到几个月了，他就停，他说不可以啊，很贵啊。他说好像没完没了的，一直要吃，你不吃他就来，所以他就没有吃的，但是咳嗽还是照样的他的情况。然后呢，就开始打 vaccine 了。然后呢，我是注意到他打了第3针，就是 booster 他是掺的。他第一次是打那个 AZ，第3次就是打那个白色。那么他打了之后呢，我就发觉到他的咳嗽是越来越严重啊。那怎样呢？去年呢，我看到他是这样的，他和我们讲话他不可以一气呵成，他不可以一句话他讲完，他讲到那句话的半段中呢，他就开始咳嗽。他不是我们普通咳嗽嘛，他咳到他这整个脸红，他整个紧张的他的那要跑出来。我说可惜，我说我应该用那个 video 拍给你，让你知道，因为你不懂这样严重。那么之后呢，他吃东西的时候呢，你不可以和他讲话的，你稍微和他讲1、2句，他紧张嘛，他一讲他一直咳嗽，然后我又发觉到他每次餐后，不论是中餐或是晚餐，他吃了之后，他会告诉我，他说我很累，我想躺一躺。那我心想，没有理由的吗？你是运动员，他是打篮球吗？我说你不可能的嘛，为什么有这样的情况出现哦？所以他就一直这样告诉我，然后呢，他就在晚上咳嗽了，他一睡下去，他就咳嗽，他不能够睡。然后呢，我试过半夜的时候呢，我就看他坐起床来，他坐在床上，我说你做什么？因为他咳嗽，我不能够睡觉。然后他讲，他说哇，我很辛苦，我不够气呼吸，我很辛苦，我只能够坐着睡觉。我说你不要吓我，你懂吗？你半夜这样子，我很怕。我说你不要这样子。然后他就这样，好像半睡半醒这样子了。然后呢，到他还是不听话，我叫他看医生，他说没有关系，我去看我的那个家庭医生。然后他家庭医生也是 doctor，他是印度人，也是因为打了疫苗之后，他由印度人变成白人，他整个皮肤是白色，他也是咳嗽，他也是医生去找医生，所以他当天那医生不在，因为他自己去找医生然后呢，他就等那医生回来，医生说我也是咳嗽我也是没有法子，我还是要找药吃，所以两个都是吃药，OK。然后等到我是去年我就叫他我说你看 specialist 不是更好？他说不要了不要，等到今年的时候我就回去我的 husband 的hometown，我就告诉他的父母亲，我说你这个儿子很很 stubborn，他不听，我说不可以这样子的，我说你一定要看医生的，一直讲他们讲他了，我说我讲不到，因为他是 Iron Man，讲不到的。然后他回来的时候，我就抿他了嘛。我说你看，你不要为你自己，为我们，为你的家人，不是为你自己，OK？所以他就看了，那时候我没有陪他去看你的嘛。他第一次看那个 IGN，他去看那个 IGN 就 check 他，给他好像跑步这样的。那么那医生讲，You are okay, you are fit, you can go up the staircase, you are all right. OK fine，我说 OK，你心脏没有问题对不对？OK，我说你去中央医院，你去看，去到中医院呢，他又照他的那个浪，懂吗？因为他们怀疑他是肺痨 TB 又送他去中心那边看，又怕是中癌症，又拿他的那个细胞去化验，然后呢，我们就等电话咯。然后我就告诉他，我说医生讲什么？那个印度医生，他说没有哦，他说我的 lung very wide，WIDE，意思是我的肺很宽大。我说到底是什么意思呢？他没有讲。
我说律师没有讲，你可不可以问？他说我没有问。我说什么意思？他又不讲，你没有问。男人是这样，你懂吗？我说哎呀，早知道我陪你去。然后呢，之后呢，我们就等电话了，因为他是要 check 他 cancer 嘛，没有电话就是讲好消息咯，就是没有事情咯。但是我心中我很不甘心，你肺又没有问题，你的心脏没有问题，你还是有问题，因为你的情况还是这样。所以我说我不是医生，我知道我是普通人，但是我怀疑你的那个 A 位一定有问题的。他说啊，哎呀，不要管他了，我说要管，这个是你的身体，你要管，你不管谁管，对不对？然后呢，我就自己啊私下去找人，我都问我的女儿，她的老板娘是看过医生，你是咳嗽，我说哎，你可不可以介绍一下？她说可以啊，可以啊，你去那个 Bandai Medical Center，那个是马来人一个 Malay lady，她说你去看她，她很有经验的。所以呢，我不管他答不答应我的招呼，我即刻就 book，因为那个人很难 book 的。我是星期五下午，我说我可以拿 half day，我陪你去，我陪你讲，我又了解那个情况。所以那天我是记得是在哈日来亚的时候是吗？before fasting 嘛，我就陪他去了。去的那边那时候护士是叫他说你现在 X-ray，然后我的先生就告诉他，Hello, Nurse, saya sudah buat X-ray sudah 3 kali tau tahun ini.然后呢，Nurse 讲apa boleh buat nanti doktor mau tengok apa jadi dalam you punya badan。所以我就告诉我先生，你去没有办法的，你不照镜子，人家不懂是什么问题，对不对？所以他就照了镜子之后，我们就等那个 report。然后呢，那个医生不错的，他就慢慢的告诉我们，他就真的是告诉我们，我们才晓得怎么一回事。因为当时候在那个 GH 上，他真是没有什么东西没有跟你讲的，所以他就慢慢给我们看那个镜子，又告诉我们我们的肺部是怎样操作。然后他讲，他说你懂吗？人家的那个肺部操作是正常是超过88%的，超过68%，但是你的状况呢，你不是，你少过68%，你不对劲。真把我吓一跳。然后他说："你懂吗？I diagnosed you as a asthmatic patient，就说哮喘病。"我就看到他，我心想：哎呦，这是什么哮喘病？因为我时常看电视都有看过，人家是咳嗽什么心脏不舒服，他们就喷那个东西是吗？做戏都有看过，做戏不是有看过，不是吞药是喷。我心想啊，糟糕，我的心思到这个情况，我说我没有想过。然后呢，那医生讲没有关系，我是 prescribe 一些药给你，你拿回家吃，你3个星期到回来。所以我们就去那个 counter 那边，那个护士讲啊，你懂吗？你每个早上起床，你要做这几个步骤。第一个，你要用盐水来挤出你的鼻子，怕它有 virus，而且呢，你餐后你要吃很多药啊，很多那个antibiotic，还有那个 flu medicine、cough medicine，OK？然后啊，你晚上也是这样做的动作，你懂吗？之后你早晚都要喷那个 steroid inhaler。说到我先生拿到这些东西的时候，他就讲惨咯，这样多东西要做的，惨咯，又是这样多东西，他就告诉他 banyak kerja。Dan dia讲Abu boleh buat you punya pada macam tu，然后没有关系了。所以我就记得他回来的时候，他就这样喷啊，诶，我觉得他有好转啊，他至少晚上的时候可以睡觉，他可以睡觉，他没有咳嗽啊，他没有咳嗽。等过了1个星期他就告诉我，他说你懂吗？你虽然看到我呢，好像很好了，我没有咳嗽了，我可以睡觉，但是我觉得我的身体很弱。他说不对劲，这我就告诉他了。我说没关系的，你照做了，因为我们现在都不懂怎么办了，下一步对不对？那么呢，过了第2个星期，我记得的，那时候是我的另外一个 upline Karen，他有寄一些 information 给我看。那时候我就看，因为我很忙，也是烦了，因为我看到我先生这样子嘛，因为我就心想，什么东西来的，又不是 direct selling 啊，我就看看看，我真的是没有进去看你们，我心想放在一旁就够了，待我有时间我才看。那么到第3个星期，差不多到第3个星期，应该是我妹妹摇个电话过来，因为我妹妹也是收到 message，她说："嘿
你有收到 Karen 的 message？我说有，但是我说我只是看看，但是我没有仔细的看。我说我很忙，我没有时间。他说，我说你帮我看。他说好，我帮你看。然后第3个星期，我就去 follow up 啦，带我的先生去 follow up 了。然后那医生 as usual 啦，他一定问怎么啊 3 weeks later how's the progress? You feel better？我说当然啦，我说可以睡觉了。那么我就问他了，我说 doctor 啊，其实这个 steroid 这个是 inhaler 是 steroid 对吗？他说是了。我说其实他有没有 side effect 的？就是我很记得他没有打我，他只是笑笑告诉我，他说 no，just for your lung only，just for your lung。我就想你喷下去，他会选择去 lung 的吗？他只是会选去 lung 嘛？你喷下去，当然不会的嘛。他四周围蔓延全身是吗？他说 no，just for your lung only。等之前我也是自己上网的，每次有需要我会上看什么 side effect。所以他讲，他说没有关系，你在这个 hospital 啊，这个 private hospital，他说很贵的，你全部的东西你可以在外面买，但是那个 inhaler you have to get it from the hospital because它是毒药来的，你不可以在外面买。所以 after that 啊，我们就跑出来了。我的 husband 讲，他说我不想买那些药，我说可以呀、我说暂时看情况怎样。他说我只是买 inhaler standby，我说可以呀、然后我回到家，我就妹妹就 call 来，她说：“哎，你的丈夫怎样？”我说：“哎呀，很烦的，不懂怎么办呢？”我说：“暂时不要吃，因为他说的，他觉得那个药啊，他感觉到很弱，他说不可以，我不能够。”所以我就叫我妹，我说：“你有没有看那个资料？”她说：“有啊。”她说：“好像不错哦。”我说：“我们 try 了。”那时候起，我记得在 fasting 啊，我们就 try 到现在，我很感恩，你懂吗？我们完全没有吃到医生给的药，那个 inhaler 是 once a while 我们才喷，你懂吗？起初他说要喷很多次，我大好是起初是喷一天喷一次，现在是尽量不要，就是减少很多，真的是那个 inhaler 可以用很久，就是很少去依靠它。我感恩，我感恩，真的是我看到我的先生啊，他晚上睡觉睡得很好。他现在睡得很好，他到处告诉别人说：“哎，你睡觉不好，你用这个。”因为他说我睡觉睡得很好，我感恩了，因为我们是这样的，因为其实平时我们都不是吃药的人的，我们不是吃药，以前我们是吃一些那些什么比较容易消化的那个产品啊，我们不是用颗粒装的，颗粒装其实对于消化不好的，所以我们通常是吃那一种的supplement 啊。所以我的先生他不是像别人的，有什么毛病就去看医生，他没有的。他说不用的，不用的，挨得过就挨的，他不是这样，所以他一吃到这些那些药，他就觉得身体很弱咯。OK，应该是这样的，因为我很感恩的，因为我看到他的改变。真的以前他咳嗽，他咳到很厉害，咳到很瘦。我的同事看到他，他说他是不是打野，他是减肥。我说不是，因为他咳到他睡不着觉，整个人好像没有精神。那么现在有些人看到他，哎，你好像很精神哦，你好像不一样了哦，你是打球的人啊。他说你好像比较有精神有体力。他说我用这个咯。讲完了，你看，因为我要快点写，刚才预备。你看现在几点了？对不起啊，讲完了，现在才你看啊8点56分，你讲的很死快。了死了，我讲的很快是吗？哎呀，我讲的很快，没事对不起，因为没事没事，可以可工作的以可以，是这缘故，样的啦。工作的是这样的，没缘故，有，不我讲的用紧。很快。现场有人要问你问题，没事没事。其实我们也不用拘哦，于这个1个小时啦。如果我觉得是这样子啦，至少嗯我们尽我们的本分，嗯，我们带班，可是我们都可以找到不一样的人来分享案例，我觉得已经很感恩了，已经很好了，已经很对谢谢你啊。对呀对所以不用紧不用紧，啊，我们就是把那个案例分享好了。那接下来有人要发问啊问题，那我们尽我们的能力回答。其实真的很感恩啊，有这个平台，让我们一起学习了嗯嗯哦。等一下啊，我们看到有人嗯问说，他问你是不是嗯那个 嗯嗯嗯，flat foot 扁平足我是啊是吗？带有我是带有的，进来我才知道的因为我的拇指外翻越来越严重啊，可是你都看过我的越来越嗯严重的，所以我嗯，不能够乱乱穿，不能够乱乱穿鞋子的。我看到那个鞋是只能子很美，我只是穿那个黑色的。稍微就是你看到，因为我要穿的鞋子只是稍微椭圆形或者是四方形都不能够，我只能够穿圆形的，因为我的把面很凸出来很大，所以我要给它的空位，给它在那边那个角，所以我不要穿那个鞋子。都讲了，我的鞋子是一双鞋子走天涯，
就是这样。嗯嗯嗯嗯可啊，以。那他对还有一个，他对对，问你给你的先生用什么铁，啊。用什么贴片？哦，他是这样的啊，他是用那个X 的底呢，早上晚上是用乙哦，然后呢，我有给他贴那个EE，我有给他贴 嗯EE，EE 帮助到他了，嗯那个肺部了嗯有时咳嗽就是有贴那个 A 呢，在那个两边的肺部那边呢，就是这样给他调我觉得改善嗯，很多，真是改善很多，至少他晚上可以睡觉，不然他睡不着觉，不弄到我睡不着觉的嘛，骂他又不是我。跟我的是吧？因为我要上班，我要早醒。哇，有时候我用到我说，哎呦，你这样咳嗽，我很辛苦啊。因为我比较早，我是5点半我就起床，他没有这样早嘛。我说你可以睡呀、你咳嗽到你可以睡，我不能够，我说我要早起床。你的房不但是感能睡，恩感恩是是感恩，是真的是是是改善很多，很感恩的，很感恩的哦。是，嗯。好，谢谢对。你。